Hello，大家好。现在呢，我从我左侧的六龙寺，右侧的将军府这条马路啊。将军府呢，现在实际上就是正门开在解放路上的迎宾馆啊。但是以前这个地方呢，就是广州的内城。这个里面呢，就有很多当时清朝的衙门啊。这个将军府呢，相信就是当时在广东这边驻军的一个军政首长的府院。那这条马路啊，经过了几十年以后呢，其实面目全非啊。你可以看到左侧这些楼房呢，都是这个前50-60年慢慢的加建起来的一些房子，这些房子非常的陈旧，没有什么质量，只是像积木一样的搭了一些。当时当然也是为了就是日益增加的人口不得已而为之的一些建筑物。这种建筑物呢，在广州的旧区或者说老城区呢，充斥其间，样子呢都真的呆头呆脑啊。内部的设施呢，就仅仅够大家睡觉吃饭啊，就普通的最基本的生活，没有电梯，也没有空调啊，没有取暖等等这些设备，只是让大家呢有个栖身之所。同样的啊，就是右侧这个围墙里面的迎宾馆，古人的建筑都是蛮讲究风水，也蛮讲究这个居住的环境，都会有些园林。但是呢，这个后来呢，可能就加建了很多很多的房子，只是这些房子呢，跟左侧这些居民楼还是不太一样的啊。主要呢，它是用于要不就是办公，要不就是接待啊，具有招待所这样的功能等等。所以我经常在广州城区开车，看到的这种景象，尤其是来到像这种小的城，这个老的城区啊，这种比较逼仄的环境呢，基本上都会有同样的感慨啊，就是这种地方已经不宜居，亟待呢更新换代啊。但是这边的人肯定也不愿意搬走，因为它占着市里比较好的地段，可能还有以前留下来的一些让他感觉到啊，这个地方还是要有一些有地位的人才能进到这个里面来的这种荣誉感。所以呢，这种地方的改造是非常的困难啊。但是这个城市呢，房子可以不改建啊，但是这些路面、排水管，还有一些电线等等的这种设施呢，还必须是要进来。所以这条小小的马路啊，那就真的完全就是封闭了一半以上啊，都在进行各种各样的施工，非常之乱。我今天呢是因为送家人到这边六龙寺这边啊，他们有一个活动，所以呢我就送着家人来到了这边。那现在我已经把人送到了目的地了，我就在这些老街、这些老巷里面呢开车穿行一下。就这种地方呢，平时真的自己也不会来的。我的左侧呢是有一个广州市资用学校，不知道是一个中学还是一个职业学校。就这边呢就是这样子的一个街区。这个前面呢，我看到有广州另外一座寺庙非常有名的啊，应该说比六龙寺规模更大的，叫光孝寺。那我就顺着这个指示牌走进去，到光孝寺门前也去转转吧。但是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地方呢已经是西门口的地铁站了。就西门口我们以前也挺熟的，但是这都是几十年以前的记忆了。
现在应该也有很多的不一样的，但是这些老马路呢，还是非常老的老马路。我右侧这条马路呢叫盘福路，已经好久没有走这条马路了。哇，这个地方因为在修路啊，就更显拥挤。这个马路呢非常窄啊。现在我左转进入的这条马路叫海珠北路。什么时候到广州这些老城区来开车或者骑车穿行一下，就有一种时光倒流的感觉。但是这样的小马路上面，你看啊，也是各种各样的商店啊，一直排过去，而且很多呢都是跟普通生活没有太大关系的一种，什么各种各样零部件的这种批发小店啊，零售小店。所以你到广州来了，你就会感觉到这座城市它就是一种商业味道特别浓的城市。他们有时候真的对这种环境的要求并不很高，开店呢也不讲究需要一些光鲜的门面，但凡呢只要有人在这边做生意，边上就会一家接着一家做同样的生意。这可能是一种竞争，但更多的是成行成市的。就到了一定的规模以后呢，就变成了一个老百姓都知道的，你要买哪一种产品，要批发什么样的东西呢，你就到某一个地区的那个市场去就对了。那越是这种市场大了以后啊，你就会感觉啊，这个街道啊就非常的拥挤，然后呢，这种环境很差啊。但是你可以找到生意上的一些想要的东西，就拿回去可以做批发等等啊。最终呢，总是找到一些商机吧。所以大家还是乐此不疲的前往各种各样的小街小巷里面批发商场。像这条街道呢，毕竟还有很多老房子，这个老房子呢看上去真的没有什么必要保留的，没有这种保留价值的房子，但是它不仅存在，而且还是当地老百姓可以生活的这些房子。那么他们的楼下呢，自然也就会有各种各样的菜场，有各种各样的餐饮小店，尤其是卖早餐的等等。你看啊，这个右边的是一个超市啊，这个门面很小，但是大家都还是在这边生活着。从这个右侧的一个胡同里面，我就看见走出来一位和尚，穿这种灰衣服啊。就和尚他们穿的衣服，按理说应该是这种黄色的袈裟，或者比较简约版的这种应该怎么说，像一个袍子一样的衣服啊。好，现在呢，我要从这边转到一条叫净慧路啊。就净慧路呢，一听就是这种有着禅意啊，有着佛教含义的一条马路，就是要清净心灵，留下慧根的意思吧。净慧路，那前面呢，右侧就应该是光孝寺的大门了。门前呢也有一个小院啊。这个地方堵车比较严重啊。最近呢，广州地区多雨，几乎天气预报每天都报的有雨，不是上午下就是下午下，要不就是晚上下啊。虽然说这样多雨的季节，据说应该是接近尾声了，那么也就是说高
的盛夏天气即将来临。也就是说，温度呢经常会保持在35、6度但是根据经验但凡呢只要这个气温到了35、6度，持续不了多少天呢，都会有一些雷阵雨，就会让这个城市呢降温。所以广州市很少会达到气温40度什么之类的。我的右侧呢就是光孝市的路口了，但是这个地方车水马龙的看来还是香客如云，就到寺庙里面去观光的人也不少那我们就在它的边上路过一下而已。从这边右转出来呢，就已经到了人民北路上了，就是我头顶上方的这个高架路遮天蔽日的把广州的一条非常好的马路人民路呢完全遮挡住就使得这边呢好的商业就被就已经越来越败落取而代之呢是各种各样的批发的市场。到了广州，到了人民南那边呢，都是眼镜相关的这种批发市场，非常之大现在呢，我沿着人民北路向北行驶一段广州市第一人民医院在我的右侧。好，现在呢，我右转到东风东路上东风中路吧，应该是。东风路呢是广州的一个东西向的干道它跟中山路是一样的，但是呢，因为它晚建了很多年，所以相对而言呢，这条路还比较的宽敞就行车的效率呢要比中山路强得多。因为最重要的呢，它已经变成一条快速通道，没有什么红绿灯。那我就走一段东风路，然后呢再去东濠涌那边右转上去，就走东濠涌的快速路回家。这条主干道上还在修建地铁，相信再过1-2年呢就会还路于民了今年呢，广州应该会通几条地铁的某些这个路段因为有些地铁呢，它经过市中心的地方呢还没有完全建成，所以它就在两边要不就是东北边，要不就是
东边呢，某些地铁已经符合开通的这种状况，就已经官宣啊，到了今年的9月份吧，一般都是为了国庆之前啊，向国庆献礼。那同时呢，今年年底啊，全国运动会又将在广州召开，所以呢，各个地方啊，在快马加鞭地进行建设啊，同时呢，也会让这个城市啊变得更为干净。就比方说，这些道路呢会重新铺上沥青，重新划线，这个沿路的绿化呢也会做得更好一些啊。大概就是这样的一种，每到大的节庆或者重要的活动之前呢，都会做的一些表面文章。右前方呢，就是向着江湾大桥去的东濠涌高架的入口了。那现在呢，我就准备了转上东濠涌高架。这边呢有2个方向啊，你要左侧直接上去呢，反而是向麓湖路那边的反方向啊。那我必须呢是要往前面走。最近不知道为什么警察查的这个地方就越来越多了。好，现在呢我就开上了东濠涌高架，这也是一条架在城市上面的快速路啊，一直从这边越秀区呢可以通向海珠区，进而呢可以从东小南快速啊，东小南高架，然后呢回番禺区。这个东濠涌高架呢，其实就是架在东濠涌之上啊，因为这条东濠涌呢，就是以前广州城区的护城的一个城墙河边上的护城河。那其实早就已经是被荒废了，后来就利用，因为这个河上面呢没有什么人家，就架起了2层的快速路。我上面那层呢是由南往北，这一层呢是由北向南。很多年以前呢，这个东濠涌的快速路的桥下面呢也整理变成了绿道，我有不止一次吧，骑着单车呢就在这个下面的东濠涌畔这些绿道上骑行过，挺有意思的啊。这条东濠涌呢起于麓湖，它就注入到前面的珠江。现在呢是上了江湾大桥，这个桥下呢就是珠江了。协调有限速摄像头。两侧呢就是珠江了。前方是事故多发地点。现在呢已经来到了海珠区，珠江的南岸。
我现在行车的海珠区啊，还有刚刚我从越秀区过来，就那些地方呢，都属于广州的老城区。这边基本上啊，你可以看到的这些房子都是非常老旧了，有一些社区，这种陈旧的社区呢，大家都等待着什么时候政府下令拆建啊，或者说来改建。但是什么时候才有出头之日呢？没人知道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啊，这种马路边上这些不高不矮的居民的房子，虽然呢每一间都装空调，因为在广州上没有空调啊，会热死。但是这些街道都非常的狭窄啊。就这个里面的老百姓生活的环境呢，真的是非常的一般，甚至有很多地方呢，真的是非常的无奈啊。前方呢就是东小南的快速路了。现在这条路呢，因为在南州路那边啊，海珠湾建一个隧道啊，就这条快速路以后可以直达南站，还正在建设过程当中，所以到了新教路那边就封闭了，就要等待什么时候建成那座隧道才会重新开放。以前呢，就从这条路直达洛溪大桥啊，但因为施工的关系呢，就在中途改道了。
前面呢原本就是直接去南州路方向的呢，已经被封闭了，因为前方在进行道路的施工，所以呢现在只能从新教西路这边出去了，然后呢往东走，你可以走广州大道，也可以过这个可以呢一直走星光快速。前方有限速摄像头。前方有限速摄像头。这条新教西路吧，就感觉还是比较通畅啊。前面呢过了一个隧道啊，就可以见到星光快速。我打算从星光快速呢回家去。前方有限速摄像头。新教路到了这边呢，就已经是新教中路了。就前些年呢，这条路就在前面的海州湖这片湿地的边上，增设了一个地铁站，就是11号线的地铁站。经过了很多年的围蔽施工啊，就这条原本宽敞的通道呢，就变成了羊肠小道。终于呢，就已经11号线开通，这条马路呢也还路于民。这边有一个广州市文化馆啊，还没有进去过，建了一些仿古的建筑啊。
方有限速摄像头。今天我的行车慢聊呢，是从越秀区六龙寺边上开始拍摄的，经过那些逼仄、狭窄、拥堵的老城区的小街道，但来到了海珠区，现在呢行驶在星光快速路上非常的通畅，就感觉有一种非常爽利的感觉。就现在对于老百姓来讲，也会有一些选择，你是要继续坚守在老城区那种比较陈旧的环境里面，还是退一步，或者说向外走一走，就来到了像这种海珠区的南部，过了江以后呢，就到番禺区这种比较开阔，房子也比较新，居住环境会有很大改善的地方就看大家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需要。前方呢是星光大桥了每到这边呢多多少少会有一点拥堵，但今天整体情况还算可以那我们就耐心的通过这个上桥的路段。经过了星光大桥呢，前方就是番禺区了那离我住所也不远了，这条路呢也经常行驶，也跟大家分享过很多回了那我们今天的广州城区道路的行车慢聊就到此结束吧。前方有限速摄像头。等我们改日出行再见，谢谢大家跟随和观赏，拜拜。